确实，它不但赐给我们一个可爱的童心和一群属他的儿女，更赋予我们一个属灵的家，我们的教会。以弗所书2:18-19，因为我们两下借着他被一个圣灵所染，得以进到父面前，这样你们就不再做外人和客旅，是与圣徒同国，是神家里的人了。让我们共同参与，一起营造这个温馨甜蜜、喜乐充满的属灵的家。Thank you.